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9月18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9月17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29.45，收盘价是227.87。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34.57，最低价是在226.55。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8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在5日均线值的下方。当日的成交量是6676.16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21 倍量增。KD 值双线是趋于合拢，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的上行走势在减弱。MACD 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变小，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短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目前在继续多头趋势。那么这个多头趋势，我们指的是自2024年8月5日以来的多头趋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9月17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长上影线的小红 K 线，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出现反弹后的横盘中。当日的这根 K 线它是一个高开盘，在盘中股价是一度站上了5日均线值和前高，上方在235附近是遇到了压力，然后股价出现了反转向下。那么下方呢是在227附近遇到了支撑，最后收盘价是收在了当日 K 线的底部，留下了长长的上影线。那我们也会关注到当日的成交量较前一个交易日是 1.2 倍以上，是抱有大的成交量。那出现这样的线型，在抱有大的成交量呢，说明上方是有卖压的。那也就是日后股价如果不能够站上这根 K 线的最高，将会有回档的走势。那同时呢，我们也会看到生成这样一根 K 线的线型，通常我们把它称作叫倒垂线。倒垂线如果出现在上涨的行进中，或者出现在相对高的位置，那么它是一根直涨的信号 K 线。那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如果股价的收盘价跌破了这根倒垂线的最低，也就是 226.5 这个位置，那么将会确认这个直涨的信号 K 线，那么股价呢将会有下行的走势。好，那这是我们对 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9月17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下行，收盘价会在220附近。第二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反弹，收盘价会在231附近。实际在9月17日收盘价是在 227.87， 那当日的收盘价呢，既没有出现下行，也没有出现反弹，而是出现了横盘向上。所以我们在前一期视频的2个预测呢都是错误的，并且呢收盘价的点位预测的收盘价的点位和实际的发生的点位呢也是相差较大的。好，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说这是一根直涨的信号 K 线，所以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下行。对于9月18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依然是203。那目前在到达203之前有这样几个重要标志位，一个是223，是这根 K 线的最低，然后是217，然后还有210。那这3个位置都是重要的标志位，也就是股价跌破了任何一个位置都会
预示着股价将会有进一步下行的走势。所以这3个位置是股价在到达203之前的强支撑，同时呢，各条均线值也是强支撑。好，那这是第一个目标203。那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接下来第2个目标就是182，然后第3个目标是168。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上行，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仍然是235附近。我们会看到9月17日股价实际上已经是接近了这个位置，然后呢，我们会看到这个位置是有很强的压力的。股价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后呢，即出现了反转向下，最后是收在当日 K 线的底部。对，那么我们认为说，在到达235之前，9月17日这根 K 线最高实际上还是235附近，那这个位置其实是股价上行的强压力。当然，它也是上方缺口的下沿。那么在到达它之前呢，5日均线值也可能会成为一个压力，尤其是股价如果在次日出现了低开盘，那么5日均线值呢将会成为压力。当然，如果有多头力量的进入，在9月18日开盘是一个大幅的高开盘，那么我们认为5日均线值将会成为一个支撑。再有多头力量的进入呢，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去测试上方的这个缺口的，也就是突破235。好，那235如果被站上第2个目标就是256，第3个目标是271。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9月18日开盘之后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呢是在227附近，我们调整一下，这是之前我们给的位置。对，好。那么我们会看到，在9月17日盘中股价一直是在它的上方运行，但是很遗憾呢，在到达235附近是遇压力出现了回撤，股价没有收在高位，而是恰好收在了我们这个给出的观察线上方一点的位置。对，那么到了9月18日。我们要给出的观察位呢是这根倒垂线的最低是226.5，我们调整一下这个水平线。好，那关注它的理由呢，就是因为这是一根直涨的信号 K 线，在9月18日盘中，股价如果能够在226.5上方运行，我们认为股价会有继续反弹的走势，或者会继续出现横盘。但是如果股价在盘中是在它的下方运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出现下行，而去测试20日均线值的。这是我们关注226.5的理由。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15%的强反弹仓位，那我们的成本价呢是在228附近，最后一次加仓是在9月11日收盘价。那之后我们给的止损位一直是守217和210，我们给出的获利目标是230到235之间，对，或者233之间。我们会看到之前有2次股价都是到了获利的目标位。那么到了9月17日盘中，我们会看到也是到达了我们给出的获利目标。那么如果在9月17日盘中没有获利出场，那么到现在这个仓位可能会仍然持有。那么到了9月17日收盘价在227.87这个位置，我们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那因为这是一个直涨的信号，股价是很容易回档的。那么这个仓位如果到目前继续持有，那到了9月18日，
我们继续给出止损位，我们需要调整，由原来的守217和210，我们提升，也就是守223，对，止损位。然后如果想承担更大的风险呢，可以守217这个位置。好，那么这个仓位的获利目标呢，我们现在仍然把它设在230到235之间。好，那这是我们对这个多头仓位的描述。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就是235。当然，如果在9月18日是一个低开盘，空头还要守这个5日均线值。那空头目前的目标就是210，因为跌破了这个重要标志，那么股价将会继续向下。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实际上对于目前股价来说，也就瓦解了8月5日以来的多头趋势，所以210是目前空头的目标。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9月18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从227到229之间。第二个压力位是235，第三个压力位是240，第四个压力位是256。我们再来看支撑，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从225到226之间，它包括前一日 K 线的最低。第二个支撑是223，第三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219到217，217是9月11日这根 K 线的最低。然后第四个支撑就是210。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9月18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下行，如果是这样，它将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30，下方最低会到达222，然后收盘价会收在225附近。如果最低价到达了219，我们认为收盘价会收在220附近。那出现这样下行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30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下行。那第二个可能呢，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反弹，或者叫横盘向上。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很小幅的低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26，上方最高会到达233，收盘价会收在231附近。那出现这样横盘向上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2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上。好，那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9月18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